你们常常为了我们三个委屈自己。一起很吵，他一开始。妈，妈，他的一个那个成果展。Don't wear 礼服。礼服。啊。Don't wear pajamas. 我无法学 Lily say 太 cute 的蝴蝶，但我可以刺一个蝴蝶在背上。哎呀，有意义哦！我刺 Lily 的蝴蝶。如果 Lily 帮你设计，对，远方设计一个就是比较名字的，有我们全家的。哎，这段可以播吗？我怕爸爸脸红。对，wish 身体健康，青春美丽，变更瘦。所以我现在还是略胖，是不是？那是因为你一直在玩你。Oh my god! Oh my god! Dear birthday, beautiful. I know, I know. 谢谢您一直这么用心照顾我们三个小孩。我知道您常常为了我们三个委屈自己，有一点太了自己，没有那么恭敬。妈，妈，没有你，我就像一颗没有发芽的小种子。谢谢你赐给我的太阳、雨水、营养，让我能健健康康的长大。好感动你。等我长成蝴蝶后，我会用我的翅膀为你遮风挡雨。谢谢你，我的 hero mother star mother 公园，我也是 George。我爱您 ，I love you。无论何时，我都会是您的依靠、盾牌，还有剑。Oh my god。亲爱的徐老三宝贝，既然在路边买了一束，康乃馨没错，没像宝贝写什么卡片。Dear mommy, Happy Mother's Day. Oh, dear mom, Happy Mother's Day. I love you. Also, I'm very excited for Tuesday. 他的一个那个成果展。Don't wear礼服，礼服啊 ，Don't wear 礼服，因为我会去他们学校看他的那个一个成果展，然后我就问他说：“妈妈要不要穿礼服？”他说：“不需要。”他也提醒我 ：“Don't wear 礼服 ，Don't wear pajamas，Don't wear pajamas。”The end. The end. Remind me, don't wear 礼服跟 pajamas。有啊，有小鹅皮袜。哦，狗狗，真的很画。大象，大象，我们的，可爱的，超可爱的。Yeah, so、love you, mom. I love you too. 嗯？什么音乐，宝贝，你帮我唱一下。It's true, I want you, like it's magnetic. So cute. Thank you, girls.妈妈会帮你修养哦。Okay, love you, mom. Love you. Don't wear pajamas.